亲生父母是把我丢到这个中国以后呢，他们回没回来，死没死，这都不知道。现在就是说我回来寻亲的时候呢，就是到现在也没有人来认我是他的亲生子女。都小学这么8岁、9岁、10岁、11、12这样的时候，我这养母得这个胃癌，我现在想是胃癌，她吃不了东西，吃东西就吐，那证明已经胃里有瘤了。完了，当时那几年也困难，粮食不够吃，有的时候那个五包米捂的，就是那苞米挺黑的那样的，都那样的也得吃啊，所以吃这些东西那不就是容易得胃癌嘛？所以这变质的，所以那没办法，就是当粮食来吃。就我记忆里是这个。他们也都知道国家可能有这个政策，完了申请，但申请不能马上下来呀，还得让他吃饭，就是意思等他申请下来了，那就解决了。完了，管理员老师又出面跟管理员说了我的情况，完了管理员才让我吃饭，这就是完了就是这么样。后来不久他们就办下来了，办下来就是吃饭的事儿就没人提了，没人管我了，允许我允许我吃饭。吃饭的问题解决了，完了上学的问题就是继续念书，就是初中念了3年，3年完了，毕业的时候，教导主任我这个命不好在哪里呢？我这个班的班主任呢，老是换有病，来一个有病了换了。带一段时间带班主任，你要是说有一个班主任始终3年跟我也熟悉我，完了我的情况也好办一些哈。没有正经班主任，是临时来的班主任代理，这2天完了又换了别人的了。但是呢，教导主任安排这些事儿，他是知道啊，所以他就知道我这个情况。最后毕业的时候，反正你有饭吃，能念书。不用他操心，完了最后有病呢，就是老师有的那时候真是有病，那天那说有病到什么程度呢？我就现在想，可能那就属于快死之前的那种感受吧，就觉得自己就像搁空中飞似的。你就谁呀？我得病了，得病发烧完了以后，人家别的学生都干活啊啥的，我这在躺着，完了晚上烧的那就是说，就是感觉自己在天空飞呀，就是好像就是恍惚，就是在空中飘来飘去，就是那种。后来就是早晨，大家都起床，也都去干活啊。那时候那个学生也干活，农村那学校学生都得上跟生产队一样的干活。翻身干活在上课，大跃进嘛的时候在上课，完了再上课，有的时候就不上课了，就是全是干活，就是嘎稻子、嘎水田，扒苞米整到宿舍，咱倒着一个屋子，完了就是搓苞米，这样不影响念书吗？那没有不上课了。那时候就是秋收，那农村的学校那就那样。得病了不找医生？完了，这找医生，后来，反正校医给点药啥吃，完了是逐渐发烧退了。后来又有病，有一次，完了这个班主任的代理班主任挺好的，他把他自己那个医疗证，他是公费医疗啊，老师的医疗证让我拿着去看病去。完了还让一个同学护理陪着我去。这个同学为啥他愿意去呢？他抽烟那搁学校不能抽烟啊，得出去啊。这样事儿他让我跑腿儿，他去他陪着我。完了到外边
到外边看老师看不着了，抽烟，这可有意思了。所以我就他陪着我去完了以后，打了1针是2针，那可能我估计是退烧的还有是消炎的药。完了后来也就过来了，那就重感冒，就是也就缺乏营养，免疫力低下，吃的也不好，吃不饱，都吃不饱，所以就那么过来了，就好了，这后来就是考了个学校师范，这个老师就教导主任了，亲自找我，他说你毕业怎么整？你毕业考什么学校？可以考那个中专也可以啊，有的愿意考中专的，学点技术的。那你们不都学习又干活，学习有那么好吗？这就所以不咋地，那也没办法，他就分儿就低了啊，就是各种学校的要你学习好的，评判的标准变低了。没几个，那就上那个敦煌那个一中去了，那是高中啊，他们去的。我那朋友几个跟我不错的呢，没几个，就1、2个，2个人去了。去他们考了高中，我考了师范学校。完了考了高中，他们也又念一念，又怎么整呢？又整到延边高中，延边是地区嘛，那个高中是重点高中，他去了。完了我师范学校以后也合到延边去了，延吉去了。完了我还见着那个同学了，他呢就是准备考大学，我们呢就是师范学校念3年，完了以后就当教员，就这样。这样完了，他叫我去，考挺，反正我估计还是保送了吧，就是说分够不够，就是说成分没问题，贫下中农的子女，推荐又是孤儿，是不是就是说你给他这个出路，学习好的有的还不愿意去，念不了书，没有钱念书就不能念书回家了，这也有。但像我觉得我学习肯定不行，不咋地，但是呢，就得需要学校推荐，所以上敦煌师范学校。敦煌师范学校头1年招生啊，这是正式招生，这是招了2个班，这2个班完了，这就把我们这些同学基本都招去了。我们这边是3个班、4个班，最后变成3个班，3个班完了。考到敦煌那个师范学校时变成2班，基本都是我们这里的学生，反正还有一些个你敦煌那个什么像铁路中学的啦，还有什么那样的学校来的，他们跟我们这是同学。但是敦煌镇内的呢，人家能考高中的人都上高中了，考不上的完了就上师范学校的，这也有。所以这我们的同学多，就是我们这个关帝中学的人多，因为我们他头1年招生，完了我们这里头也是分低，也就得上这个学校。完了过了2年以后，这个学校国家拿钱办，太不值得，就是意思，说你们干脆合到那个。延边是8个县市都管嘛，敦煌也是1个县市，所以都管，所以那里头是师范学校是泉州的师范学校，那里呢泉州招生，但是现在人不多，就是2个班，一个潮州班，一个汉族班，4个班，2个潮州班，2个汉族班，完了我们这边呢又去了2个班，把我们就分散在这2个班4个班里头，就是都打烂了。所以就是命运，就是同学也没个像样的同学，老师也没个像样的老师，就是老在变化中老在变化中。所以我最后说哪个是我的班主任，现在想哪个是我的同学，同学很多，所以我这次回敦煌去找同学，他说都是我同学，那可完全
哪个班我都待过，哪个都是。完了以后呢，也都是也都不是，人家见见就，人家不太那么认识你，不熟，就待过一段几天，那就那样，完了就是那样了。完了，小学的、初中的、师范的，完了这都见一见面就拉倒了，一看也就那么事儿了啊。完了这样就是搁这延边师范学校又念了1年，就毕业了。毕业了就分配聋哑学校。我前面讲的聋哑学校去了以后，人家那管人事的就要你那个把情况说一说，了解情况以后，完了他就按那个你家的地址，找你家你住那个地方的党支部书记村子里头，了解你的这个成分出身问题。但是了解吧，那时候就是有问题也得让人家了解，没问题那时候没寻思那些问题嘛，所以去一了解真出问题了，人了解出来我是日本人，所以就这么个情况。这就念书完了，分配到聋哑学校，搁聋哑学校这不是就是又干了，那是64年到80年。80年完了，就是州政府，是文化大革命，就是要恢复原来的这些组织机构要建立，尤其这个群众团体里包括什么呢？就是盲人组织、盲人协会、聋人协会，他们呢都给解散了。现在要恢复呢，就是让我去一个当翻译工作，要组建工作。后来呢，上边这邓普方抓的呢，这个没2年，说上边要求成立这个福利基金会，给他们募集资金，给他们那个解决这个残疾人这个困难问题。完了，这都成立，咱们成立也是成立也没募集上来，但是就是一个按比例分配就业，你各个单位。你要是收残疾人安排工作了，安排达到一定的比例了，你就免税。就是那个情况。这个情况有的，我印子不干啥，我也不安排，就是反正后来工作做到最后还是挺好，那就是成立残疾人联合会了。残疾人这个组织名声大了，他说原来你们都是民政局的，民政局有的是钱。那救济人的，那你就发2个救济费就解决他这个残疾人这个事儿，实际也是那样啊。那你给社会发救济，那你残疾人困难你也给发救济就完了。但是它不是这样的问题，还涉及到康复、治疗、医疗康复，还需要的是培训、职业技术培训。完了，培训完了有了一的技之长，到社会才能有工作。所以这就需要全面的社会的支持，就是你不安排残疾人就业，你这个厂子就按人头比例给那个交税，交那个什么，就是残疾人这个协会后来就是可以收费了，往回收钱了。你要是安排了，我们就不要钱。你要不安排，跟税务部门都协调好了，这按多少收完了，这有钱了，给他们办康复。有的聋人他经过治疗啊，能够康复；有的经过训练会说话，这很主要。他那从小聋了就不会说话，也没人教他。但是现在呢，从6、7岁，我们就收1年级学生开始就教着说话。这教来教去，最后他看你口型就可以知道你说的啥，就是基本的、简单的，他能应对生活，可以应对这社会这些个事儿啊。要不然你他们所以就是给他们聚中到一块儿，就搞福利厂，这时候都哑巴到一块儿，就是比划不说话。但是你到社会上，你买个东西，你还有什么别的事儿，你还是不行。所以最后还是得想办法，就是啥能够
康复一些啊，解决他这个康复的。有的呢，经过治疗，哎，耳朵能听得见了，能听见再听，能听出来是什么，那就得训练。所以是可以有效果的，有效果。是现在，所以这个现在你看那个聋哑，他们跳那个千手观音啊，那，我这抓到那机关就抓聋哑，然后搞那个聋哑的文艺活动，这搞啥呀？这找他们的跳舞，跳舞那你得听见节奏啊，听不着节奏，那你没想办法，就是想找就是下边有个指挥的，1、2、3，他就按那个脚步走来跳。舞台上一看，哎呀，这音乐跟他跳的是混合的，挺干啥的？但是实际你下边我们安排一个指挥的，是，所以那个艺术团我就把它整起来了。完了，盲人会唱歌，还会乐器的。有的盲人搁家里他学乐器，学搁那个福利院的、福利厂的学了完了，我们把他们收集起，找到一块儿练习，但是扮成一个这个盲人聋哑人。肢体残疾呢，他虽然是下肢残疾了，上肢呢他还能说话，唱歌还行，有的是能说话能动啊，完了还可以学习乐器。反正就是这样，所有的残疾人组织了一个这个艺术团，最后还是搁那上韩国去了，他们上韩国演出了，全国走。后来怎么想到回到日本？后来就是，这已经知道了自己这个情况。但是说日本有很多人在这里啊，是不是？不是光我呀。所以说别人怎么事儿不知道怎么处理，这也不清楚。但是我呢，在工作过程中，我就找各种文件啊，有没有日本发来的有关这方面的的文件？没有，啥文件也没有，什么就是这样的消息一点也没有。我还不能公开跟这些，上哪找也找不着，人家谁也都不暴露自己，所以这个也不知道。后来有一个我们跟我那个爱人他们有亲戚的，他呢是他那个嫂子，是日本人，完了要走，办完手续要走了。完，他说也都知道我的，他说那你没有啥想法啊？人家都要走了，都办好手续。我说我想法有啥用？我也不知道怎么办。他说你去看看他那打听他怎么办的。咱们要有一个能干啥的，那你要这些去看看去呗。那玩意儿去了，到他家他要走了，东西都准备好了，都处理，完了回日本，就跟我现在一样，就是回来，他就先回来了。先回来之前，完之后我去了，他把情况告诉我，他说你靠他们没用，人家不管你，日本就坏在这儿，他就说你这个中国你养去呗，中国养你，中国花钱，那日本就是我不用承担抚养你或是什么的这个钱，完了你还养大了，是你得自己主张。就是啊，你自己有这个想要回来啊，那你提出来了，我们给你办。但是你那我们咋提啊？我们上谁提啊？所以就是说都不知道，他都不告诉你。完了就是人家有的大城市的，有的那个日本那个有的来的人接触的人，那就能知道。他呢就是接触别的人家那么办，他也就那么办出来了。完了他说你也像我一样的吧办，你把你的正式材料，就是你证明你是这个日本人，你那个孤儿扔下的被人被养父母收养的那个正式材料，我就找了正式材料收据了以后，完了他说还有日本人有特征，当时留下的孩子都打针都打在右胳膊上4个花，所以你这个你完了他也看了
说确实你也是跟我一样，他说你就这个很主要，对吧？因为找不着父母了嘛，要找着父母，父母来找我们，那就好办了。父母他不来找我们了，证明他也找不着我们，也有没有了也都不一定了，是不是？在不在不得，所以我就根据他那个嘛，就办了以后，确实日本这边还是认真的。你自己要求。那你那时候为什么想回来呢？现在我也想了，我说已经退休了哈，马上就要退休了。这个办了这个些手续之前，我就想，咱们也得回去看看去哈。那自己的国家，咱们也得见到底什么样啊？完了，再一个，当时社会上说这日本也挺先进哈，挺发达的，所以到底什么样？再一个，资本主义国家到底什么样？现在中国呢，当然宣传的都是不好的，但是那个你真正是那样吧，那也得去看看。完了，行的话呢，就在那里待下去；不行的话，就再回来。就是也没有说多定要去、要来。但是经过了解，还是说回来能够有些那什么。但是当时回来以后说，听说了这都人家回来探亲嘛，寻亲呢。我们先是头一波是寻亲，走到东京，完了就经过广播电台、电视台，什么就是把你播送照片，什么经历啥都播送社会谁来认呢？有认的这行啊，没有认你还是就是说靠你的材料完了，最后他们一看也没有人认，最后我们回去了以后，他过一段时间又说你这个情况有希望，就是说我们得去专家，他说的是专家当面和你再了解一下。完了派专家去了完了以后见面完了以后他们谈话有翻译谈话完了以后让你做一些个动作，就走路来回走路都看你走路就跟中国人走路就不一样，他说的。因为但是你的行为就是行为，我从小我就跟着中国人走路，这还有什么区别？就是他好像就是你这个基因里头就是那样啊，长正是不知道怎么回事了。完了后来他又说，你那个沙发那块你走过去坐一下，我到那一坐，一坐就是自然而然的，就是说你这跟那个日本这些动作，从好像就是基因里头就有那种，你到那坐很干啥的，不像说是翘二郎腿了有什么玩意儿的，没有那些个事儿。后来他说你这个，又看看这实际的这个花，他说，他说这是你这个100%没问题。完了他们是认可了。完了后来他说那你有啥要求？我说没啥要求，还想回日本吗？所以我想要回日本。回日本定居，那的话就是联系以后他们就安排分批啊，那不能一下都回去。完了，有先走的，完了有的回去的人，有的都走了。完我是啥时候走啊？后来以后来通知了，通知他是给你通知是，上哪个地区，上东京啊，还是上哪块儿？但是就是你家乡最好是你家乡，但我也不知道我家乡在哪里，父母都不在了，我也不知道我生在哪里，是哪个县哪个地区。那样的话你就随便吧，是你愿意上哪上哪。完了但是你上东京来慢，但实际上东京来好了。叫他这么一说，还说慢，我还早点回去吧。就是那么东京最近的地方。就是埼玉县，是跟埼玉县，正好我那个朋友他不是亲戚，他就在埼玉县，在入间，完了我就奔他去了，
我到那我奔谁呀？没有亲戚呢，没有认识的人啊，就是他这呢，是我在中国的亲戚，是不是？是认识，完了就奔他去了。他去完了，再一个方面呢，他说我们已经来3年了，我的保人已经3年了，就退保了，那就不用保人了。但是我们这个保人，我问了，可以再保你。我说那你给我找着保人是更好了，我就快呗啊，要不然你让政府找，啥时候给你找着，找的什么样人咱也不知道，反正是这样，就这保人找着了，找着完了就奔入监，这保人住在入监，所以我们就保人住在一块儿。完了姓呢，我说了嘛，他姓中村，我没有姓，那你也找个什么姓，那就姓中村吧。嗯。